有时候父母亲会觉得，小孩子的朋友说的一句话啊，比这个自己对孩子的千叮万嘱还要有效。那么您究竟知不知道您的孩子交的是什么样的朋友？那么如果他跟朋友闹翻了，他会怎么样来处理呢？首先，我们就透过小朋友自己的叙述来看看他们交朋友的态度。我跟他蛮要好的，可是呢他常常出口就说脏话，可是我还是常常跟他来交往。有一次我们发生了争执，就打来打去。结果呢，双方都那个被打，都被那个打伤，啊，我妈妈觉得不太好，就跟我讲说，这种朋友常常骂脏话会带坏我，所以呢，尽量不要结交这种朋友。我交到一个朋友，然后他每天回来，每天到学校来都不写功课，而且每天还被老师骂。然后每当月考的时候，他都退步好几名。然后我跟他在一起也是一起退步，所以妈妈说我以后不要再跟他交好朋友了。他虽然功课不好，但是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会使我非常快乐。但是因为他功课不好啊，又喜欢常常到处乱跑，所以我爸爸妈妈不喜欢我跟他在一起啊，怕我就是被他教坏了啊。但是我觉得其实只要我自己认为，我要交什么朋友就可以了，不一定要爸爸妈妈来管啊。当我的好朋友在我背后说我坏话的时候，我一定会写一封信给他，然后好全部写的都是他的坏话，然后好在他好朋友后面，我就会跟他好朋友说他有坏话。我有一个朋友，他不肯跟我合作，那我就很生气，我就说我不跟你做朋友了。结果隔天，他瞪我一眼，我也瞪他一眼。我就在想，我这辈子不可能跟他做朋友。结果第二天、第三天，他跑过来跟我说对不起。他说自从那一次，他觉得好孤单。于是我就跟他和好了。组长叫我带东西，我忘了带，然后他就很生气，我们两个就翻脸了。过了一两天之后，我就赶快跟他说对不起，因为我觉得如果这样子就翻脸很不值得，朋友的友情就没有了。我一些朋友啊，本来是很要好啊，可是哈，我们现在不知道为什么啊，就是通常都会因为一些小事情就吵架啊，然后就无缘无故就闹翻啊，可是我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那些朋友就会无缘无故不理我，可是我很想知道他们在想什么啊。直到现在可能问题还是没有解决，所以我不知道要怎么办，我希望有人可以提供给我秘方。哎，这就是我们今天希望能够提供给小朋友也提供给家长一些秘方哦，来建立一个更好的一个人际关系。那么从刚才这个小朋友自己的叙述呢，我们可以了解其实每个小朋友都很渴望朋友哦。那么但是呢，倒不见得说每个小朋友都有一个很好的所谓的人际关系或者是跟朋友之间的互动。那么今天我们也很高兴在现场有两位学者专家跟各位关心这个孩子教育的家长们一起来参与讨论。那么首先我就要请教一下信宜基金会亲子教育部的黄美梅黄主任哦。那么究竟你觉得孩子本身有哪些特质啊，就会影响到他们的人际关系？是，我想在看孩子特质之前，首先要强调的就是说，有朋友哈，那并不表示说他一定是一大堆朋友，有些人可能交一两个知心好友，有的人他是广阔的交。那影响孩子的这个因素哈，那孩子本身特质有四点是蛮要紧的，一个是孩子本身的个性。那有些人比较内向，有些人比较外向，牵涉到一些先天气质或者是他社会化的过程哈。那第二个呢是孩子的一些能力的表现哈，比如说他在课业方面或者是他在特殊的才能方面。那第三个呢就是所谓的表达方式哈，他怎么样子去表达他跟别人的友好或者是表达他的一些情绪。那第四个呢是比较在外表方面，那这个外表呢不只是说他是不是长得好看，不是单纯这样，而是比如说一个人怎么样懂得表现他的礼貌哈，或者是他表现得很整洁，让人家一看就很舒服，愿意亲近，那这几个因素可能都有关。好的，谢谢黄主任。我想这个影响小朋友这个交朋友的态度，当然可能有很多因素了，不过最直接的恐怕就是父母亲自己的一些生活的态度。我想这个问题我们是不是就请教一下台南启宗学校的郑武俊郑校长来给我们做一个说明。好，谢谢。我是觉得孩子啊总是在模仿中长大，孩子是看我们所做的，不是听我们所说的。
我听我孩子讲一句话非常感人，他说：“亲爱的爸妈，我从你身上所得到的远超过来自于对我的批评。”所以父母的态度直接影响那孩子，孩子有缺失，我先反省自己。那有几个态度，第一个，父母亲不肯吃亏，孩子的人际关系一定受损。嗯，闽南话讲得好，吃亏叫做假亏，如家如亏又何妨。我是一个最喜欢吃亏的人。第二个，父母亲愤世嫉俗，孩子一定不好，到处抱怨，只会制造垃圾，不会清理垃圾，只会制造问题，不会解决问题。这样的父母，孩子会好吗？第三个，自我中心，好听自我中心，不好听就自私自利了。嗯哼。最后一点，只不肯要求自己，只要求别人，这样的父母也是蛮难的。我是觉得这些都是我们自己啊，上梁不正下梁歪啊，己身不正虽令不从啊，己身正不令而行啊。所以我是觉得父母的态度直接影响孩子非常深远。谢谢。这个郑校长今天的一席话，首先就丢给我们所有的这个家长朋友呢一个课题，那就是在我们这个所谓想要帮助孩子之前呢，恐怕第一个就是要先检讨一下自己的生活态度有没有哪些是有偏差的。我提供一些统计数字呢，来给各位做一个参考。那么根据一项最新的统计调查显示呢，孩子的友伴关系在83年度的十大教养问题当中呢，排行榜是名列第四位。而针对被认为有问题行为的国小学生的调查发现，问题行为学生出现人际关系欠佳问题的呢，有49.7%。那么可见，孩子缺少好的朋友是每一位家长呢需要特别注意的问题。继续呢，又到了我们今天家长的这个头痛时间了啊！我相信很多的家长一定非常希望能够帮助他的孩子呢建立一个很好的人际关系。那么我们就把时间开放给各位，有什么疑难杂症，我们尽量提出来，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我有一个小孩啊，我比较觉得他也不是说内向啊，他有时候是，大概是属于家族中最小的。那堂哥、表哥他们回来啊，我们会每个礼拜六会有个聚餐嘛，回来那大家玩在一起，那他是最小的，他们就不太跟他玩。那这种也是一种影响的因素，可能他不跟他玩，他就用胡闹的方式来引人注意了啊。那在学校方面呢，我也感觉到老师常会跟我讲说，他想要跟同学玩又不敢，只是在旁边观察啊，好像都不敢主动去想要得到朋友的一个诉求。哎，对，我想杨女士提出来这个问题，就主要可以分为两个部分啊。一个部分就是说，这个小朋友自己可能不知道怎么样去交朋友，虽然他很乐意。第二种呢，可能就是说，有些小朋友他自己本身的个性就是比较内向的。我想首先是请黄主任来给我们回答一下。是，那我想一般比较内向一点的小朋友，有时候我们会觉得说，你好希望他一下子能够有很多好的朋友哈，很多人可以跟他玩。可是其实这样的小朋友，你越需要慢慢来。比如说我们刚开始，我们让他比较跟同年龄的孩子在一起，或者是跟比较小的一些团体在一起，或者是让一些可能比较外向的小朋友，然后又是很和善的这种小朋友，可以愿意跟别人一起玩的这样的孩子来引导他。那这样子对这个孩子呢，可能就比较有些帮助。那还有一点就是说，他常常独自一个人下棋，他不跟人家下棋。那如果你要加入跟他一起下棋呢，他愿不愿意？爸爸妈妈他愿意，其他人不行。朋友他不太熟识的，或者堂哥，甚至堂哥堂姐，他也不愿意主动跟他下。甚至我们说，哎，可以跟哥哥下，哥哥很棒哦，你跟他下。但是他不要，他自己每天早上起床，棋拿出来就在那边自己一个人下。那如果这个情况的话，黄主任有什么样的建议？就是说他可能也很排斥这个，你慢慢的引导他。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可能家长需要留意一下，孩子是不是在人际之外，他有其他的一些因素在影响他，或者是他有一些表现欲，然后他怕说跟别人在一起的时候会被比下来，所以他就比较不愿意跟别人在一起。那另一方面，因为刚刚您提到他即将要上小学，那有时候进入到小学这个阶段，其实还有一个因素蛮重要，是孩子会些什么。所以有时候我们要注意到他的一些一般能力上的表现，比如说这个会并不见得一定是功课上的能干，而是他日常生活当中也许有一些游戏，我们可以试着大人跟他玩，好，让他有这样的一些经验，他就会有机会去出头。是，我想可能这个鼓励孩子勇于表达自己的感情也很重要。像有些小朋友，他你说他很内向，其实也很难讲啊。有时候内向跟外向也只是一线之间啊，他可能不知道怎么样表达自己的情绪啊。
好的，林女士，林女士，这位穿红背心的妈妈。我的女儿是小女儿哈，她在学校就是老师蛮注重她的，那就是因为她在工作方面就是能力蛮强的，那她时常放学如果在学校有什么不就是说被同学嫉妒方面的话，她会回来告诉我，她说妈妈今天又不晓得为什么同学又在嫉妒我，我说为什么，她会跟我讲说就是因为老师如果叫她做什么事的时候，同学都会说你看老师又在叫她了。然后我就会跟他讲说，那你不妨就请老师让别的同学来，就是分享这种工作，让他们去尝试这种工作就对了。然后他会跟我讲说，可是哦，每次老师就会告诉我说，那为什么我跟老师讲了，老师总是说，就是因为你的能力已经有到那个地方，所以我才会叫你去帮我做事情。所以有时候我会想说，那这样子的话，我应该怎么样去回答这小孩子的问题？功课好，表现得很好，反而遭到一些嫉妒，而影响了人际关系，这也很伤脑筋啊。讲的是说，我今天我的孩子小学六年级的孩子啊，未来就是要上国中，因为他大孩子了，一年级到六年级的人际关系一直都处得不是很好。您可不可以举例说明一下，他为什么有什么不好的人际关系？其实他功课是还好，就是在保持在前十名里面，但是就是不晓得为什么他是不是比较容易说，比如说老师说，哎呀这个问题怎么样的时候，他会很勇于回答，比如发表他的意见这样，那别人就会说你干嘛那么快就讲出那个答案出来？对呀、啊，我们都还在想，你就已经有答案了，对，你就讲出来，就觉得很讨厌他这样，所以他常会，比如说铅笔会被给扔到马桶啦，课本会给他画了一塌糊涂，或者联络簿不见啦，或者便当倒了打翻在地上啦，他没饭吃啦。就很多问题、哦、我想他们提出来两个，一个就是说基本上呢在学校里头人缘不好，可是原因不一样，一个可能就是说表现得很突出，所以遭到同学的嫉妒，另外一个呢可能就是说在个性上或者处理事情的态度上会比较被动一点那么会让这个小朋友来欺负他让他觉得不知道该怎么办。我想这个校长在学校里面一定碰到很多的各种不同的同学那么碰到这种情况的话，究竟家长来讲应该怎么办呢？我觉得做人本来就很难了、啊，小孩子已经体会到这一点了。所以，人总是相互的，总是相互的。所以太好，不招人忌是庸才啊，一招人忌会完蛋。确实如此。所以我觉得呢，真正的成功，应该要想办法帮助底下的人，人人成功才算成功。会招嫉妒，就是可能有一点自私的念头。假如你有机会帮助别人，人家不会嫉妒，人家会觉得跟你在一起是一种荣耀。我想应该以这个角度来看，小朋友有时候可能想不到这一点他也不知道说怎么样去帮助别人，大家一起好，对不对？所以做家长，也许我们可以适时的提供他这样的一个做法。基本上我们谈到了，可能小朋友在学校里面的人际关系里面会产生很多冲突，甚至打架啦、争吵。我的儿子他个性非常厚道，他常常回来的时候，我觉得他身上会有一点小小的伤痕，我就会问他到底怎么回事，那他就会跟我讲说，同学之间啊，大家互相有的时候拉拉扯扯当中而受伤的。那我给他的教育就是同学之间大家难免会有小小的冲突，所以说你就稍微忍让一点。结果他经常回来都是这个样子受伤那我就考虑到我自己的教育方式是否对，因为现在的小孩子在学校里面有的就故意喜欢挑逗别的小孩子，而使得我儿子会受到这个样子的伤害。那基本上您认为说他的人际关系很好对他的同学之间对他也都非常好，但是就是因为他人际关系很好，他吃点小亏他也不去跟人家计较，所以他的同学很多是这样。就说基本上这位女士提到说他的小孩子人际关系好，但是却会受到一些欺负，这有没有矛盾呢？当父母亲的这个部分已经做到以身作则，做到刚刚所讲的那些原则的时候孩子的人际关系还是要交还给孩子。好，就是有些地方我们不能替代他，那他会直接去感受孩子本身对那个事情的看法跟体验上头他到底是什么，而且他在那些事件当中其实他也会有所学习，正面的价值跟负面的价值，其实人也就在那个当中慢慢在长大，他学会怎么去处理。对，非常有道理基本上就是说，孩子虽然说我们希望能够保护他，但是我们实在没有办法分分秒秒处处保护他。那么在成长的过程当中呢，就是跌跌撞撞可能就透过经验呢，逐步来成长的所以这个有时候家长不免心疼，但是恐怕也必须要放手，让孩子去做这些不同的经验好，有位吕女士是不是？我的问题是，我的小孩在学校他是五年级
那人际关系来讲应该是算不错，但是他交往的朋友当中，他们因为会受小部分的影响，这小部分影响就是说他们会去比较，他们所身上所拥有的东西，就是生活上的或者是说喜爱的或嗜好的，他们会去做比较。比如说某某同学他得到爸爸妈妈的奖赏啊，那有比较特殊的东西啊，比较昂贵，那么他不能拥有，那他会闷闷不乐，然后他会说别人的孩子为什么他成绩好奖赏就会比较好，那我好的时候为什么妈妈爸爸都没有奖赏，那他会拿这种东西来，什么他成绩好奖赏就会比较好，那我好的时候为什么妈妈爸爸都没有奖赏。也就是说在这个交朋友的过程当中，因为朋友类型实在是很多种嘛，那么会造成一种比较啊，那么这种比较对小朋友本身的影响又是什么呢？我们请郑校长。这个比较假如说用来激励自己，那是非常好的，见贤思齐。不过问题就出在啊，比较都是带来痛苦多，人比人气死人，要比跟自己比，不要跟别人比，战胜自己才是圣贤，战胜别人只是英雄。所以这个世界上为什么英雄多圣贤少，就是这个道理。好的，那么事实上呢，我们再继续透过一段这个外景的采访哦，来看看究竟小朋友对于交朋友他们的态度是什么。我觉得有朋友是最好的，如果要是没有朋友的话，你自己会很无聊，而且功课不会的话，连爸爸妈妈也不知道，你又没有朋友可以告诉你怎样写的话，所以朋友应该，所以你应该是要有朋友的。我妈妈就有交功课好的人朋友，可是我觉得要是有一次月考我考第一名的话，那我就没有朋友可以交了啊，所以我不赞成我妈妈说的那个方法。我想对我最好的朋友说一句话，希望他能够改掉他那些比较不好的习惯，然后努力的读书，在课业方面能够突飞猛进，在将来希望我还有缘能够遇见他，再成为莫逆之交的朋友。听到小朋友的说法，我们知道孩子的确是很重视朋友的啊，而且我们也相信孩子们能够有更多朋友的话，那么他的学习机会越多，他会有一个更快乐的一个童年。那么在节目的最后呢，我们还是请我们的两位专家啊，再给我们的家长们一些建议啊，究竟我们怎么样帮助孩子去建立一个良好的人际的互动。我们首先先请教校长。好，谢谢。我觉得人缘好助力大成功快，所以人缘很重要。不过自我成长两条路，第一个多接触人，第二个多办事。接触人越多成长越快，办事情越多成长越快。我这里有几点提供。第一个，凡事都从自己做起，这个 最重要。第二个，凡事都替别人想想。第三个，实存感激的心。那个感恩的恩有两个含义，第一个有心把大框起来，这人会感恩，不自以为大，不自我膨胀，会感恩。所以感恩人不会自大，自大人不会感恩。第二个恩什么意思？有心想到你的原因，你的原因饮水思源，这人会感恩。第四个，经常能够有机会帮助别人。最重要的，不要一定让孩子要当主角。我们现在人都想当主角，君子成人之美嘛，当主角总有机会嘛，结婚就当主角了嘛，告别式也当主角啊，对不对？人家跟你脸相，你就当主角了嘛，总有机会的。所以君子成人之美，不一定要当主角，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好，谢谢校长。我觉得校长一席话，我们大人也是受益良多。好，我们请黄主任。我想提供两个很简短的建议哈，一个就是说，从小在不同的年龄阶段，我们都提供孩子很多丰富的学习的机会，比如说你自己交朋友的状况，跟亲友相处的这个情形哈，这些都是孩子很好的一种参照。那第二个就是随着孩子年龄的增长哈，信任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信任孩子的朋友，然后信任孩子的一些选择，当然在旁边你要提供他一些建议去帮助他，然后让他能够在这个享受跟朋友这个交往之间呢，能够找到他自己的天地。那自己的一些经验也可以提供给孩子，因为有时候我们成长的过程也经历过一些美好的经验，一些挫折的经验，这个对孩子是活生生的一个例子，可以帮忙他。